你看他的眼神，好忧伤的样子啊！这个小哥，我又不会把你烤了。要是这个小哥中暑啊，他全身都会发热的，而且他四肢动不了，四肢无力的。要是小哥中暑了，你们都懂的，拉河边去烤。我给他洗下澡了，那么脏，抬到下面就行。跑了一条，我们先把它扎回来，跑到上面去了。小猪，小猪，我回来了。那个，他三天都没吃了，他就是不吃，可能得了忧郁症。你看，现在都瘦了。这个再这样下去的话，肯定吃不消的话，还不如把它做成红烧猪手。这几只手都是同一批的哦。你看它长得那么大，它最喜欢吃，而且吃的又多。人家都没它长得快，就它长得最快。这吃的太多了，这样不行了。不是，我也不能，我养不起他的，他一放下去他就要抢，一天他要吃三毛钱，这个快两斤了，这些才一斤半左右，好，我不如把它做成烤猪手，这样就可以烤了，这样子烤。我们现在弄点酱料，这个就是生姜，这个大蒜也要捣碎。两个人吃刚刚好，也很香哦，现在这个猪手受伤了，和大家受了内伤，现在就可能救不活了，我把它宰了。